约拿书、约拿记啊。这本书是一个做真正有趣味的先知书吼，小先知书吼。伊甲其他的先知书真正是无啥共款吼，全部是用故事、用故事来呈现吼。今日要看是第3章，吼，第3章伊是到这个故事已经进行到什么地步啊？吼，咱来看。约拿书总共有4章吼，啊，咱今日要看是第3章，啊，伊接续伫对，伊接伫第2章以后吼，第2章就是约拿即个先知去互人等伫海内面沉落吼，啊，上帝差遣一只大鱼甲吞食落去，啊，约拿就伫鱼的腹肚内面创啥？啊，祈祷吼。伫鱼的腹肚内面祈祷吼，啊，伊是用一个诗篇吼，他是用一首诗吼，啊，若照迄个第2章的格式，吼，文学上的格式来看，迄是一个感恩的诗吼，感恩的诗吼，迄是一个感恩的诗，所以侪学者就开始咧冤家啊吼，啊，这个约拿吼。去用蛋伫海里去互鱼啊吞落哦，是安怎会感恩呐？吼，搁下这若是你去用蛋伫水里、带伫海里啊，去互鱼啊吞落，你的祈祷是啥物款的内容？你在鱼肚子里面怎么祷告啦？哦，上帝，你著救我吼！啊对吼，应该是哀歌啦吼，应该是呼求、呼救的诗篇较对吼。啊，毋过毋是吼，你若看。约拿伊第2章吼，约拿记第2章，先知约拿伊的诗吼，伊的诗篇，其实毋是啊，它是个感恩诗吼。好，咱等者较来看伊的感恩诗。好，吼，约拿在鱼的腹肚内面是一个感恩诗。吼，啊，你若看研究伊的感恩诗，你会发现。就是第2章所有的诗句吼，全部是为咱诗篇内面建出来，吼，就是一节一节都是从诗篇里面拼凑出来的一个感恩诗吼，所以表明这个约拿对圣经有熟无？过下这，你若伫鱼的腹肚内吼，你所会祈祷的用什么话来祈祷啊？大概只有诗篇23篇吧。咱会当背的诗篇，敢若诗篇23篇背起来尔对无吼？毋是哦，约拿是介济诗篇内面的一句一句吼，啊，接续伊的祈祷吼，变成他的祷告一个感恩诗，所以会当黑明讲，这个约拿伊对诗篇对上帝的话是最熟的吼，很熟悉的吼。第二个就是介济学者咧讨论的代志，到底约拿伫鱼的腹肚的祈祷，伊的感恩的诗，是有表明伊的悔改无？有没有表明他的悔改？约拿记听这有识无？第1章，上帝讲要差遣约拿去尼尼微城，吼，去宣告讲因所做的歹代志已经到我的耳孔啊！吼，我要灭亡这个城，吼，叫先知去预言，吼，去宣告。尼尼微城也在灭亡。尼尼微城是亚述帝国的首都吼。咱知影亚述帝国灭掉北以色列，吼，搁侵略南犹大吼。所以这个约拿这个先知以色列人，他是犹大人。上帝叫伊去敌国去警告说：恁这个城上帝要灭亡啊！心内安那？会欢喜袂？甘愿要去无？啊，叫上帝跟约拿说：“你要去你的敌国，警告他们。今嘛我要互因好看。”约拿想不想去啊？不要去啊！兄弟，你赶快怎么样？直接把它灭掉，对不？甲灭亡掉。所以，介正常，约拿尼尼微是伫东边吼，两河流域。那个底格里斯河跟啥？
约法拉底河因边。结果约拿走去他斯，西边，即卖西班牙，有远无？远不远？人家要他去东边，约拿走去西边，而且是迄个时代已经是上边仔的城市啊。虽然他没有到那里了，伫途中就去用但里海来面。你就知影，约拿是这无要去的非常不想去的，所以才会发生上帝甲互迄个伊坐船的水手甲但里海内面啊，去互鱼吞落。今晚要讨论的是，即时的约拿有悔改无？有没有悔改？他在痛苦的时候就已经感谢上帝了呢。那这个灵命有没有很好？各位看这，你伫这痛苦的时阵，你就开始感谢上帝啊，是不是？卖完就盖好啊，对无？卖甲上帝骂就盖好啊。咱应该反应应该是爱呼求认罪悔改，拜托的，唔通啊！我唔敢。唔是呢，你看第2章的感恩诗，约拿是蛮高高在上，你感谢讲哇，上帝你来甲我感谢你已经甲我拯救啊！我即马特别安怎。到底有没有悔改？其实看第2章还实在是不能确定。就是单看这个感恩诗，其实是奇怪啊，是有它的奇怪的地方。不过还不能无法度直接讲啊，这个约拿是没有悔改，它是一种讽刺的写法。这个还不一定我想就去第3章是第1章的平行叙事。即摆迄只鱼仔甲约拿配伫迄个岸边这个配字很有趣伫旧约圣经，这个配都是负面的意思就是讲迄只鱼仔听约拿祈祷了，感觉很恶心这个安那，这个配出来配伫迄个岸边干大的所在。即摆今日的经文第3章。歹势第3章是第1章的平行叙事，什么意思？就是讲第1章在记载耶和华，伊讲耶和华有话临到约拿，就差遣约拿去尼尼微城。第3章伊就讲耶和华话第2摆临到约拿，讲你起来，你去尼尼微迄个大城，那我所免的你传的，你就传给伊，一模一样的命令。伫第1章约拿就起来。毋过方向相反，走去别位。遮伊讲约拿就照耶和华的话起来，去尼尼微城。哇，写到遮感觉约拿怎么样？这个有听话无？有啊，所以他认罪悔改对无？无一定咱搁看落去。约拿这一次是不是来真的？好，经文的记载讲，伊讲尼尼微是一个极大的城，偌大？行3日较会烫，你要穿过它，你要怎么样？走3天安尼比台北市较大行3天你较有法度烫过这个城。其实它就是一个很夸张的讲法，伊的意思是要甲你讲，这个尼尼微城安那足大的。好，你要知道圣经记载的细节有一寡话其实唔免写呀，跟故事好像没有什么太大的影响。你无写嘛会使啦。若是这块各位兄弟，我提示过你若看圣经，你来读圣经，你若发现这句话会当卖写，对你的了解嘛无影响。伊顶倒去写出来，就表示安那，这句话重要。伊下面写一句关键的话，伊讲约拿。伊就起身入城，行1日的路，传讲讲过40日，尼尼微就要毁坏。伊行偌久啊？行1日。他用1天的行程，那英文的圣经就说 one day，one day journey。行1天啊，伊行1天尔啦。伊这天画什么话？画讲过40天，上帝要互这个城毁坏去。各位兄弟，伊行有头无？
他根本只是敷衍了事啊！哦，就讲吼，这个城较大，哦，上帝叫伊来，伊有去无？有去啦，啊，毋过伊安那，安尼说一年尔吼，安画画咧，讲这个城40天要倒啊，伊就安那交差了事啊！吼，你要看得出来，为什么他要交代你，要甲你交代讲，这个城是足大，但迄3日较惊会烫，吼，他可以穿过去。啊，结果伊行偌久？行1天，吼，伊的宣告敢若1天尔，吼，意思是讲，上好你拢无听到啦，对无吼？无听到啊，即马来40天，上帝就要互伊呐，灭亡，吼。各位这我们能不能理解约拿的心情？伊是一个犹大人，上帝差遣伊去伊的敌国，吼，去呼叫、宣告，吼，要望因悔改。你会当了解约拿的心情未啦？等他请求上帝要陈思浩牧师去对宣告，中国，去中国的哪一个那个什么？那什么广场？黑上？天安门广场哦，去遐宣告哦，说哦，上帝要40天互恁灭亡哦。甲你讲，我嘛无爱去吼。咱大家会当体会着约拿的心情吼，伊无爱去吼。啊，即摆吼无法度啊吼，连鱼仔都甲食去啊，对无？好，我来，我就跑去天安门的小角落卖大面啊，因无咧卖大面吼，伫天安门的小角落安那讲一下吼，安尼。兄弟，我有来无？哇，有来哈，啊你就算数了哈。可是无拍算，尼尼微的反应什么？是悔改呢？哦，伊就记载讲，哇，尼尼微人信上帝，就宣布禁食，对大到小拢找抹杀哈。这是一个简单的讲法，简略的讲法，就是讲尼尼微城对用那的宣告的反应是悔改。下面这个是以前讲一个简单的讲法，下面一段他讲的就比较仔细了。好，伊就讲这个消息传到尼尼微王听见，就是讲约拿在讲的这个消息传到尼尼微王，好，啊，伊就对伊的座位起来，烫伊的礼服，伊嘛换做麻纱，啊，就坐伫火釜内面，伊就宣布。伊讲照王甲贵族的命令，尼尼微汤城所有的人、甲精生、牛、甲羊群，拢都唔通食，拢爱禁食。这个是简略的讲法，已经把的讲仔细的讲，就是全部爱禁食。不只是人呢，连精生都爱禁食。伊讲上大到上细，人拢爱穿麻纱。不过这个不只是这个不重要，因为这个只是代表你反悔，你对你进前所做的代志感觉唔对，你要悔失咧。其实后面这个才叫做悔改。伊讲大家对咱所做的歹的代志安那转回转来，就无搁做下的歹的，这个才是重点。就是讲，这是对王迄边落来的命令，就是讲整个尼尼微城。拢悔改，连真生的悔改，就是要表明讲，这个悔改有彻底无？是彻底的悔改，连真生的拢悔改。咱知影马丁路德其实有介者册咧写尼尼微有的学者去掠的点是讲，哇，约拿是一个足伟大的迄个传教者，偌伟大！伊讲约拿传道了后，有12万人不止啦伊讲后面是写讲囡仔手、倒手、正手分别出来就是12万人遐尼侪人全部都悔改，你说这个牧师厉不厉害？安尼传讲上帝的话以后，哇，遐尼侪人悔改，这个牧师厉害无？厉害。毋过马丁路德看法无共款马丁路德的焦点是讲，伊讲这个城是圣徒之城。伊讲尼尼微城虽然是外邦人不过他们都是圣人。你说为什么？
竟然听到上帝的话，就安那，就马上悔改哦。所以马丁路德很可爱，他说尼尼微城是圣人之土哦，是圣城圣徒之城哦，是圣城哦。哦，他的看法是，我觉得是比较好的哦。他抓到这个叙事的重点，就是讲，竟然尼尼微城的人听到约拿在宣布上帝的命令的时阵，伊竟然全城拢悔改吼，全城都悔改。会记得咱顶礼拜的讲道未？上礼拜讲什么？各位兄弟，哪一卷？这几本册？啊，顶礼拜讲啥？什么呢？会记得未？会记得未啊？什么呢？是毋是？哦，即马什么呢？上帝甲什么呢讲啊？讲伊要惩罚祭司以利，伊全家会让他们死亡就有极坏的惩罚。祭司以利，伊安怎回答？伊听撒母耳转达上帝话了，伊讲安那？伊讲愿意照伊所看最好的来行。哇，听起来有顺服无？听起来很顺服啊！那个上帝说我要让祭司以利的家族怎么样，要断掉啊，不是，好因为人拢未活到老，记不记得？让他们年轻人都死光，这是这悲伤悲惨的一个惩罚。以利的回应是愿意就是愿上帝照伊所看最好的来行，讲得很顺服，可是有悔改无？无啊！伊无管，有缘无管教伊的囝，有缘放伊的囝做歹代志，都没有悔改。安哥表面上怎么样？讲这个话讲很好听。安哥咱今日的经文，这个尼尼微王，尼尼微城的王有啥名无？有啥名无啦？各位兄弟，圣经内面无记载名，就是无重要的人。一个红看做无重要的人，这个祭司叫以利，这个是有写名字的哦，是重要的人，圣经有他的家谱哦。一个上帝所重用的祭司，竟然无悔改，佮讲好听的好话，愿意照伊所看最好的来行。毋过这个没有名字的尼尼微王，伊讲啥？咱得爱悔改，咱得爱做这代志，检查安那，上帝会回心转意。他们期盼上帝能够怎么样？能够收回伊的成命，卖甲因悔改。看这是一个很严重的一个反差，甲一个讽刺。属伫上帝的人，和上帝重用的祭司，用好听的话来敷衍上帝。一个外邦人，以色列人的敌国的王，首都的王，因竟然是全城悔改。无信上帝的人，颠倒是全城悔改。因望的所祈求的是上帝会当回心转意会当回心转意。其实上帝的心意甲上帝的计划，人是无法度了解的。上帝是毋是一开始本来要互尼尼微灭亡，因为尼尼微的人安尼做了后，伊就改变伊的心意，总甲收转来，无爱甲灭亡，是毋是安尼？咱毋知。是亲像第4章这个认捌上帝的先知约拿伊讲的，伊讲第4章描写讲约拿先知知影上帝原谅尼尼微城无爱灭亡，伊感觉安那？是毋是做欢喜？哈利路亚，放鞭炮，是毋是？毋是啊，伊做受气的啊！伊就甲上帝讲：耶和华，我伫本国的时阵，敢毋是安尼讲过？这进前是无写，毋过伊伫遮讲的。你进前叫我来尼尼微城，我就讲过啊啦。讲过什么话？因为我知影你是有恩典的上帝，充满怜悯，无快受气，有丰盛的慈爱，
佮体会所讲要降落的灾厄，就是讲，约拿教伊所认捌的上帝，他知道上帝不会怎么样，不会灭掉尼尼微城啊，所以毋才无爱去。各位学生知影无？先知若说预言啊，结果没有实现，什么意思啊？无民主吼，对，会被看作是假先知，好无？就是讲吼，我即摆照上帝话来甲恁讲，古亭教会恁即摆害啊吼，上帝要甲恁安怎啊，结果拢安怎？无代志，哇！我只好鼻仔蒙蒙的紧来选，吼。约拿就说。我之前都讲过啊，你就是卖啦，结果你看，你逼我来尼尼微安尼大声喊了，你真正总无甲袂忘吼，你害我民主尽扫落地。上帝的心意，上帝的计划，其实是咱无法度理解。毋过重点，约拿记要讲的啥物代志？重点人要责任，就是爱做人应该做的代志。这个王伊讲咱着爱悔改，爱穿满衫，着爱回转，着爱禁食。因所做的一切，是咧仰望上帝回心转意，对无？是毋是？毋过咱若退出这个故事来观察，其实是啥物人回心转意？我头讲过哦，上帝真便咱毋知哦，我们没有办法能够去猜测或是去确定。上帝本来是什么意思，对不？这个故事反而是谁回心转意？这个故事内面是尼尼微城的人家己先回心转意。各位兄弟，唔知有抓到我的重点无？就是讲，当尼尼微王伊咧仰望上帝回心转意的时阵，其实是因遮的人家己先安怎？先回心转意。所以我讲的，上帝的想法甲伊本来的计划，这毋是咱会当去测度，咱会当去思考，也是咱会当去掌握的。所以咱毋免讲上帝是毋是回心转意，这毋是咱会当去了解，会当去做的宣告。毋过事实上，啥人回心转意？才会悔改的人回心转意，是毋是？这个故事约拿记的故事真趣味，我写伫咱今日周报的封面其实，若要简单来讲约拿记，它是一个什么故事？是一个描写改变的故事，改变的故事，改变本来的心意，改变本来的做法。全部约拿记内面的角色拢改变了，全部都改变。迄只要驶去他施的船，外邦人的船，包括船长甲水手，因拢无信上帝。当大风涌来的时阵，圣经记载讲，因各人拢去呼叫因家己的上帝，家己的生命。毋过知影，因拄到的灾厄是因为约拿这个人违背耶和华上帝，全部的人拢安怎？伫耶和华的面头前跪拜。献祭，就是讲，因有改变无？有啊！船长、水手、无信上帝的人，全部都悔改，都改变。只有谁没改变？迄个宣告说我信的上帝是创造宇宙天地的上帝，迄个先知无改变。但伫水内面，连大鱼嘛改变。大鱼本来甲吞下，即摆上帝甲反复，伊就安那，甲配出来鱼仔嘛改变。尼尼微城的人，全部的人拢改变，连真丝、连牛啊羊拢改变。到这个时阵，抑阁啥无改变？抑阁是约拿无改变。整个故事拢在讲改变，因为谁改变？因为耶和华上帝的作为，所有的角色拢改变。毋过偏偏什么人无改变？各位兄弟，迄个上认捌上帝。上知影上帝的话的先知约拿无改变，所以约拿书是一个诉说所有的角色
拢悔改的故事，啊，敢若一个上帝的先知安那，无爱悔改，敢若伊。所以，若伫古早的时代，你看约拿，你会知影，其实是约拿伫比喻谁？犹太人，就是上认捌上帝的民族，上熟悉上帝话的百姓，他们是不悔改的。啊，系啊，这个故事若要放伫现今呢？如果要放在现在，就变成约拿是谁？代表谁？咱呐，咱有认捌上帝无？有啊。咱对上帝话有识无？有啊。虽然我们在鱼肚子只会背诗篇23篇，可是至少还是背得出来啊，对不？背出来嘛，咱用唱的吼。有当时啊，是用唱的唱会出来，用背背出来。哇！伊要讲的一个，就是上了解上帝、上熟悉上帝，常常是违背上帝无爱悔改的人。这是对咱所有称作耶和华上帝的囝儿最大的提醒甲警告。因为写伫圣经内面咧描写即个约拿，伊就是一个最认捌上帝、甲上帝关系最好，最了解上帝的话。他连在最困苦伫鱼的巴肚内面，伊的祈祷，佫会当用诗篇来祈祷。一个最了解上帝的人。毋过，即个故事对头到尾，伊拢无悔改。毋过一个最稳定的一个所在，就是约拿记有没有结束啊？咱哪看约拿书这个故事没有结束呢？这个故事写到哪里？写到耶和华在甲约拿讲一句话，本来耶和华予约拿一张蓖麻，予伊会当惹迄日头。迄个蓖麻一工就予死，予死了，约拿就去晒着日头足艰苦的所以这个故事竟然停伫底，停伫上尾，伊讲。这张蓖麻，毋是你无为伊着麻，你无互伊大长，就是讲这一棵蓖麻树，本来当甲你遮太阳，这棵毋是你种的呢，嘛毋是你互伊大长的呢，伊一暝发生，一暝就死去。你犹久会疼惜，何况我敢袂去疼惜尼尼微这个大城吗？其中未分别倒手正手的，就12万，阁有侪侪精生。这个故事到遮停止。伊敢有讲约拿安怎回答？各位弟兄姐妹，咱若读圣经，读这款的圣经结束的莫名其妙。没有回答，没有人回答，结果意思就是谁要回答？谁要回答啦？祷告求上帝在梦中回答你，对不？是不是？不是啊，各位兄弟，是读者要回答。就是讲读这个约拿记读到尾啊，咱大家发现讲上是约拿，咱就是约拿。若故事到这个坎站，已经进行到这个地步啊，要回答什么？你本来是袂爽啦，你若无甲尼尼微城毁坏我安怎？我无爱相信你啊啦，我要跟你断绝关系啦。这是一种回答。我就是要坚持我做一个先知的一个尊严。本来你讲要毁灭，你就要甲我毁灭。你绝对袂使反悔。人做上帝讲话安那，无算话。这是一种回答。也可能用那来回答是讲，竟然连尼尼微城的王，连我的敌对的国王，拢会悔改。拢知影通反省悔改，
安尼我这个真做上帝萝卜的人，是不是嘛得爱反省悔改？这也是另外一种回答。这个故事的结果是个开放性、没有结论的一个结果。作者把这个故事要完整结束的责任交代给咱每一个读者，交代给咱在座所有的人，每一个人拢是约拿，咱拢真做约拿，爱回答这个故事上帝所问的话，咱就会当理解，要合理上帝的心意，检查家己是毋是这熟悉上帝，是毋是这了解上帝的话无关系，是毋是愿意降服这个上帝的权柄，是毋是知影咱家己